乡里乡亲，真实乡亲，欢迎收看本期的乡里乡亲。今天呢，我要给大家介绍的是来自龙井市的高玉环高大哥。高大哥呢，对自己有个评价，只有三个字，那就是正经人。他跟我们的红娘啊说的最多的一句话呢，就是我可是个正经人。这句话呀，自从他离婚之后，都已经成了他的口头禅了。做个正经人也是他的生活原则和评判一个人的标准。但就是这样的正经人，却在67岁的时候离婚了，而且呢，离婚的原因呢，还非常的让人不可思议，竟然是因为一部智能手机。高大哥说呀，就是因为老伴儿买了这智能手机，让他们的生活呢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那究竟怎么回事呢？咱们一起来看看吧。叔叔，怎么还约在龙井火车站了呢？您家在这附近啊？我家就搁这附近，就搁那个。这是6号楼，我就搁5号楼，第二个很近。啊，就是那栋楼啊。那栋楼的第二个。我说怎么让我们到这儿呢？这儿好找啊，龙井火车站。好找。相亲主角高玉环，69岁，身高1米72，龙井市人，龙井宾馆退休，退休金2800元，离异3年。自我评价，我是个正经人。说说您在这儿新买的房子是不是？新买的房子，5月份买的。5月份买的、嗯、啊。您没有房子不行。是。哎，咱们来坐。我换一下鞋。是的，这回挺亮的呢，哎、采光挺好。我要不我买这个房子，我也很考虑了好长时间。多大平啊，这屋？69.6，70平方吧。挺好，挺亮的。很干净。新装修的呀？没装修，就简单的刷了刷墙就完了。啊。哎、看看这屋是厅哈。这屋厅，那屋是那个。啊、哦，是睡觉的地方。啊、哦，还整床上整2个小收音机。我没事，有时候听听收音机。有一个小说，一个说小说的，一个听歌曲的。啊，来进屋吧，叔叔。啊、嗯嗯。这房子装的挺好，是不是？就差个女主人呢。有缘分的话，有眼缘的话，找个伴儿。啊。70来岁了，活到80来岁还有10来年，就挺好的，就我就是这样。人没有家不行，还是找一个家。我说您买房子为什么在这个年龄还要买这个房子呀？因为你要是想建立一个家庭找个伴儿，你没房子住，我租房子到哪去那都不现实。哦，那您以前的房子呢？我以前的房子给那个原先的那个老伴儿了。哦、您用别人的那个电话给我发的照片呀？啊，我用别人的电话，正好那天在一起。这个是您的手机啊？这个是老人机，你看看。啊，您这是老人机、啊、老人机，我不喜欢用那个现在的智能机、哦、一个袋子麻烦，二一个这个现在这个智能机哈乱七八糟的事儿太多。那、哎、就坐下说吧，叔叔。啊，您坐这儿。因为我这个家庭的破裂，就是因为原先的妻子买了一个智能机，加入了这些不健康的这个网群。他不要家了。那个时候我们分手的时候，是我67岁，18年。那、嗯、这个年龄了，还要选择离婚呀？没办法，没办法。最后，他晚上6点钟吃完饭，他就把门插上了，跟那些人唠嗑，不让我上他屋里去2个月，所以说我看不行，家庭维持不了。2个月都不让您进卧室、啊、2个月他插门插2个月嘛，就是跟网友聊天、啊、哎，所谓的网友都是垃圾人，垃圾男人。那您看到什么了还是？哎呀，那我都知道，晚上不睡觉的男人跟人家的老娘们在一起唠嗑的有几个是正经男人？如果这个事发生在我身上，我要跟别的女的唠嗑，我的这个老伴说你唠，我跟你分手，我马上掐断，我不和他们唠。那您跟妻子沟通过这个问题吗？沟通过，跟他说了。那离婚是谁提出来的？我提出来的。我不能，我是个有尊严的人，我是个正经男人，我是个正经男人。哎，我自己不搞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最后我说一句话吧，就是在我们这个婚姻这个办手续的时候，我还劝过他，我说你
和这些男人断了，断了以后咱们过生活，他不断，那么以后签字。说起那段婚姻，咱高叔叔最接受不了的就是妻子不正经过日子，他也总是反复跟红娘提起正经这个词儿，并一再强调自己就是个正经人，再找老伴儿也要找个正经人。高科技的发展对人有好处，但是人用不好会受害，是啊，他要不买这个手机继续用老人机，我们不会有今天的谈话，很不值得，很不值得，就是因为某些人的他的自控能力太差。我这个人是，我是很正经的人，我除了同志之间的关系以外，我没有找过什么闺蜜啊朋友啊，这一辈子都没有，我没有女朋友。您经常说的一句话就是，我可是正经人。对，我是正经人。所以到老年了，这个家庭破裂了，尽管很遗憾，但是您也要做这样的选择。对，人得有个伴儿，老了互相。其实我的看法是这样哈，人老了找个伴儿，互相关心，互相爱护，别的问题都是小问题。叔叔，那您说您要找的话，您想找个什么样的呢？我就想找一个老实巴交、心地善良、正经人。正经人，我也找个，想找个正经人。两个人在一起，总比一个人要强。并不是说老年人了，因为财产了。今天我也经常看咱们这个乡里乡亲，犯提钱的事的人，正经的男人他不会答应。工资低，再给你钱，再拿生活费，老年人生活很艰苦。那要你很艰苦的生活，那就不如不找。你把钱存起来，十年以后，你给你姑娘，你给你儿子10万20万。那我姑娘我儿子我姑娘一分钱捞不到，所以说这个的话就是不公平，太势利，太对经济上的要求太高啊。你想找一个男的发财吗？你不想过日子，你想发财吗？你想你没能耐了，你老你60多了，或是或是70岁了，你没地方去挣钱了，你想找个老伴去花人钱。我这个观点电视播出去，很多男人会给我讲的。因为我也看了咱们的乡里乡亲，很多有正经的男人提到这个问题以后，都和我的观点相仿。但是人家这样的最后都找到了正经的女人，不是那个对那个经济要求太高的女人。您老说自己是正经人，然后说正经人，您对这个正经是怎么理解的呢？正经人嘛哈，我的观点就那样，什么事情嘛哈，都要把心放平了。不要伤害别人，知道不要伤害别人，这就是正经人。不要伤害别人的人就是正经人，互相爱好，互相关心，互相帮助。完了以后过十来年，有一个幸福的晚年。有个幸福的晚年。阿姨，哎呀，还在这认真作画呢。你这是正在画前面这个树呢。对。相亲对象张桂兰，61岁，身高1米50，延吉市人，美术老师退休，退休金5500元，丧偶，自我评价爱好广泛，充满正能量。您经常到这儿来画画？对，经常来，因为我退休了以后哈，也没有什么事情做，挺无聊的，觉得这挺充实生活哈。然后自己兴趣爱好这有提高自己。这也是您的专业嘛，因为您是美术老师嘛。这样就提高自己吧。哎，这个好。这个是画完的这个作品。对。这是我原来画的。哎呀，这个作品好漂亮，这是哪儿啊？这是画的是帽儿山。这是延吉公园。这还有没上颜色的，没上颜色呢。这是咱们朝鲜族的舞蹈，舞蹈，对，反映他们那个朝鲜族的那个文化生活。因为我也喜欢跳舞嘛。你也喜欢跳舞？对，有时候也上那个大公园跳舞去。教美术也教个音乐。教个音乐。啊，阿姨，您给我们展示展示呗。好棒啊！
您能歌善舞，爱好广泛，特别是能在这些爱好中寻找到乐趣，让自己的生活变得丰富多彩。可是这么一个性格开朗又热爱生活的人，在年轻时却遭受了难以忍受的磨难。在37岁的时候，丈夫就得脑癌去世了，她一个人供着儿子读书，从小学到大学，为此她也曾不停打工。那时候孩子小，你说孩子用钱还多，完了钱打不开点的时候是最难的，是不是啊？嗯，完了还不好意思借钱，是不是啊？你还张嘴借钱，还得给别人。嗯，啊，就那时候是最艰难的，是那样。嗯，反正那个现实哈、啊，残酷，但是也得接受，是吧？嗯，就是天天哭也没有用啊，是不是、啊？就得坚强起来呗。哎呀，也怎么说呢？事物都是有好的一面，也有不好的一面，就有好的一面，是不是啊？嗯，对，有利有弊呀、啊，哈、嗯啊。嗯，自己得到了锻炼。嗯。反正自己就是干啥一般的都不打怵了。我发现您这个心态特别好，然后还总是辩证的看待问题哈、啊。对，应该这样哈、啊哦。就是把一些不好的磨难啊，都能看到另一面的光明的方向，是不是？嗯。鹏哥也跟您谈话，我都学到了，这种精神都感染我了。我是逼出来的，也是。张姨说自己是一个充满正能量的人，她总是能辩证地看待问题，在面对磨难的时候，总是将悲痛化为前进的动力。也正是因为她心里有着这股子劲儿，所以这么多年，她一个人承受着生活中的风风雨雨，一直到现在。如今儿子也参加工作了，她觉得自己也应该找一个老伴儿，安安稳稳地度过晚年了。在找老伴儿的问题上，他也依旧很积极乐观，曾经多次通过多方面渠道想过办法。都通过什么渠道找过呀？广播电台，延吉市的广播电台。我天天跟我说、就是好像多次征婚了哈。征了也没有太合适的呗，就是。你想找个什么样的呢？我想找一个，我的心里哈，好像是不还是像年轻时候的想法似的，嗯，寻找爱情还是那样的啊，还是期待这个美好的爱情的感觉、嗯，有爱情，对对，我可能是爱好太广泛了，就是啊，对我喜欢跳舞、画画啊，我另外一个别的我也喜欢的也多，文学啊，嗯嗯，就是这之类的，我好像爱好的挺多。那您希望另一半是跟您共同有这些爱好，还是支持您就行？嗯，还支持就行，支持就行。对，求大同存小异吧，那样啊。对，求同存异。对。阿姨，阿姨，坐多长时间车呀？我半个小时。半个小时啊。来，我来介绍一下，这位是张桂兰阿姨，嗯，你好，这位是高玉环叔叔，嗯，叔叔家离这特别近，嗯，啊，就在那栋楼，嗯，那咱过去看看，正好吧，跟你聊聊哈，一共3块钱就到叔叔这儿了哈，真近，来走吧，这是我家，啊，就，这位到家了，您先走，没事，阿姨您先走。小屋可干净了，收拾的利整。哎呀，哎呀，阿姨，您都买什么了呀？我看看。大伙吃吧。哎呀，叔叔，你看阿姨给您买这么多橘子。大伙吃，进来坐。嗯，谢谢啊。一点意思吧啊。坐这儿吧，阿姨。渴了吧？坐这儿，阿姨。坐，您坐，歇会儿。您坐这儿就行。坐这儿就行。是喝咖啡呀、啊、还是喝水？您还有咖啡呀、啊、我冲了，我早上起来冲的。您爱喝咖啡呀、啊、我喝的时候不多，但是今天你们来了怎么得偏热。这么大一杯。不是，这是六个，我放了六包。放六包啊，能喝了吗？你这来的人多吗？觉得人吧是挺好啊。反正外观不是我喜欢的类型啊，但是看叔叔这个人还是挺好的，性格都挺好的。对，那咱就继续聊聊。行，挺好，长相个头都是一般的人。怎么还一般呢？形象一般。这个年龄您还要求长相个头？我不要求，所以说我说一般人嘛，但是是我喜欢的人。
这喜欢类型、嗯、喜欢的类型、嗯、介绍一下自己吧。嗯嗯，你先说。你先说吧。啊，你先说。嗯，我姓高。嗯，五二年生人，今年69岁。啊、嗯、你爱人是去世的还是？我是离异的。啊，那为什么离异啊？买个手机、嗯、上网跟一些乱七八糟的人、哦、天天唠嗑、哦、最后 嗯婚姻走到头了、哦、其实也没有啥，啥都不会，也没打也没吵也没闹、哦、那你俩还挺好的、就是也哎呀嗯很多一些这个天天拿着这手机10点11点12点、啊、那你不玩智能手机、啊、你不玩智能手机啊？我不玩啊，我到现在也是、啊、我们都玩啊，我都玩两部手机能玩啊。你玩是可以，只要不这个正经的唠嗑、嗯、正经的交往我不反对、嗯、人都有爱好、嗯、你唱歌跳舞扭秧歌我都不反对、嗯、哎，玩手机可以，正经玩，不要和那些垃圾人这样胡扯。你不玩手机哈，就被时代就淘汰，就落伍了。因为现在很多哈信息什么都在那个手机上呢。对，是那样。有很多有用的东西。是那样。啊、嗯，你现在这个二维码，就拿二维码讲，我这个老年机。现在手机是朋友了，已经是。对对对。啊、嗯，不可缺少了，每天生活。以后有机会再说吧。啊、嗯，以后有机会。是不是现在用的是老年机？老年机。啊、嗯。原先我有一个智能机，买一个智能机就当那个，到哪照相和这个录像机用了。前两天坏了以后我再没换。叔叔，您不会因为这件事情就不用智能手机了吧？就还是高科技了吧？以后再说吧。还要正确的看待。哎，以后再说吧，顺潮流而动吧。因为我通过玩手机，我自己感到受益很大，嗯，各方面都是，嗯，它用处太多了，太广了。你看百度，有什么问题我们可以向百度老师请教啊，嗯，那是老师啊，嗯，高科技什么东西，你有什么问题了，嗯，医学方面常识各方面的都能查到啊，对，多好啊，嗯，所以说叔叔您那个可能。就是一个个别现象，不能以偏概全，只能相信命运就是如此，上天的安排，那没办法。你俩缘分到了，你这么想，四十年没跟我说，东方不亮西方亮，也许你能找到比他更适合你的，是不是啊？嗯，那如果我们俩成了，那你可能就比他强一些。那不一定，这我不敢说。对，不，我也有过很多缺点。对，玩手机呢，我是每天必玩的玩儿。嗯嗯嗯。哎，你玩手机都玩什么？手机啊，主要是看一些文章啊，嗯，完了还有一些，拍照片儿啊，嗯，完了还有那些单位的一些信息啊、嗯、消息什么的，村、嗯、里也看，其实那抖音啥的也看，嗯，完了还跟别人视频了、啊、朋友聊天什么的也聊。叔叔，您对阿姨这个玩手机的这个问题，还有朋友多的这个问题，你有什么想法？你正常的交往，我不参与，嗯，你正常的交往，我也不过问。别和那些垃圾人，嗯，那个什么不好的网去。你把垃圾人定位什么人成为垃圾人？我打什么成为垃圾人呢？我跟你简单的说一下。嗯。比如说，就跟你唠唠嗑，我想看看你这个，我想看看你那个，这不就是垃圾人？看哪个呀？那我就话就不往下说了，这不就是垃圾人吗？嗯。他老婆。有还要看别人，我想跟你怎么如何如何，你的家庭如何如何，那就是他就是出轨的那样的人、垃圾人。我为什么定为垃圾人？那就属于什么呀、嗯、那这个事儿哈也挺复杂，我也不好说啊、不好去评论往下评价啊，怎么每个人还有每个人的想法。你有这样的事吗？收到过，但是你可能拉黑了。你想想啊，嗯，高先生，是，您在这个场合，你给我谈这样的事情，我怎么不是？我就是说，这时候那是问问根本就不可能、因为我们家就是因为这个问题说结分手的嘛。我刚才跟你说，就是上网以后家里。哎，每个人和每个人的思想境界它是不一样的。嗯、我这人向往的生活怎么的，思想英雄的情节，像英雄哈，我看片儿，我看电影，我都是看战斗片。我的想法跟我这个年龄段和这个男女不同，我的就是我喜欢那些战斗片啊，革命英雄啊，几乎上就是那个电脑上的哈、电视上的，基本上差大部分都看了。啊，虽然我们当不了英雄，但是我们向英雄学习他们的精神。
完另外一个呢，在生活中呢也是有很多的正面的形象了，正面的人物啊，榜样啊，可以向他们学习呀、啊，是不是？我们是小人物，可以向大人物学习。平凡和伟大之间，它只有一步之隔，是不是呀？努力做好每一件事，每天都做好，慢慢的怎么说，这样都争取当好人。整体来说，向应聘学习，做正当做好人。他一个正能量哈。是个正能量的人。对，是一个正经人。现在单纯评价一个人，光说正经啊，现在不行了。现在就落伍的人了，他就属于落伍那个，是吧？嗯。这现在人七十来岁的玩智能手机，他都不玩。科技有很多带来很多好的方面，嗯，那负面的总是少数哈。玩是现在的定义，不是说就玩就人变坏了，而是他人本身他是肯定是他有他方那个变坏的原因。嗯。我们就是理解的角度来这么考虑这个问题。嗯，是吧？他婚姻破裂，人肯定人家找到适合自己另一半喜欢的一半，那肯定是，是不是、啊？他俩兴趣爱好，他没啥兴趣爱好，是不是啊？那他俩在一起不适合呀？哦，是这么看的。通过刚才这么一唠，张桂兰觉得高玉环有点落伍了，并觉得他和妻子离婚的原因很可能就是因为俩人的兴趣爱好差异很大。可是张桂兰对于手机的态度，高玉环很是认可，并从她的谈吐中觉得她很正能量，是自己想要找的正经人。对于交往方面的正经人是认可了，那么对于过日子这方面来讲，张桂兰又是不是她心中的正经人呢？你以后要如果真是我们走到一起的话，生活上怎么安排？这个问题我没考虑，因为我们因为没到那步，我们往那想呢。你指的哪方面生活安排呀、啊？以后我们俩，我的工资是不高，你的工资是很高的，但是我们自己得有个明，得有个明确，是摆在前面。完了以后呢，说明白咱就按那个执行就完。精神这方面追求，我比较注重这方面。哎，你说，那你从工资的角度来说，你想怎么处理你想怎么经济怎么处理？2800块钱，啊、嗯，留1000块钱，啊、嗯，零花钱，你自己零花钱，啊，剩下来交你这个东西我就不用你管了，哦、我的一切开销、哦，包括我上医院看病都不用花了，啊、哦，啊，第二个呢、嗯，就是咱一个人，我留1000也好，你留2000、3000也好，嗯，剩下那些钱咱们在一起生活，啊、嗯，那你意思、嗯、你拿多少钱，我拿多少钱，是那意思？那个是第二个方式，啊，第二个，啊，嗯、但我想找另一半的，我说说我的想法是啥呀？就是最好男方哈、啊，如果相中另一半，最好把这工作交给女方，不管你跟谁，跟我也好，跟别人也好，因为那样式的哈，因为他已经你看人你也相中了，你也想跟人过日子了，你这点钱你还把着他干啥？但是如果男人要把自己情看得那么重的话，那情分就谈不上了，是不是那样？那么钱都给你，我每天管你要钱，你可能时间长就烦了。你要留1000哈、啊，我不是说你今天跟我见面，你如果跟另外一个女人见面，她会也对你有看法。不喜欢女人分心眼，你男方就首先自己先分心眼的呀，是吧？别人对你有看法的是吧？别人对你有看法的是吧？嗯，我就赞成啊，我就喜欢那样的男人，非常大量的。这有的男人相中你的说行，工资全交你，我不管。嗯，就给我点那这有的抽烟哈、啊，你给我点烟钱就得了。完了别的咱俩好共同商量那样式的，喜欢那样的人。男人本来应该是大度一些嘛，那男人管什么家？男人细管去那这点钱，那么看的那么重的话，那跟女人能过好日子吗？是那样。嗯，我没啥说的了。刚才我看出您不太同意他的经济方面的想法。对，我看他这个让我感觉到有点像 AA 制的靠拢了，因为你看1800块钱对我们的生活来说哈，也许1800不是那么太充裕的。你将来这个年龄段的人呢，都享受生活的阶段了，拿1800来生活也够是够。那你看过什么样的日子呗，是不是？如果我就是找到他这样式的，肯定是没有提高。我跟他在一起不能提高，不能提高自己的生活质量哈。嗯，我的质量提高不了。嗯，那样式的还摸不住我一个人，自己一个人，还是我的自己一个人生活呢。他很强势，对于经济方面他很强势，
他本身的退休工资5000多，他还我2800多块钱，都要交给他，完了我再管他要，这个是办不到的事情，只能，那我今年已经快70岁的人了，我要钱还要，我一辈子没有管别人要过钱，都是我们家的钱都搁那花，随便花。那姥姥姥姥再管我再管他去要钱，要不我一直不脱口嘛。我要说商量考虑考虑，他真要是对我有眼缘，真一和我过日子，那钱交给他也无所谓。那钱交给他也不能说是他揣到兜里，只能放到抽匣里，谁用谁拿。嗯，您一直这么想的。对，哎，这是个原则问题。张桂兰对两个人经济分配的态度，高玉环并不认可，这一点和他一开始认为的正经人的标准有所差异。对张桂兰的评价前后态度各有不同，最终高玉环会如何选择呢？叔叔，那您觉得阿姨怎么样啊？您有什么想法？挺好，挺健谈。思维挺敏捷，嗯，那也是个挺有知识的。反正我一直直爽啊，挺有知识的。阿姨，那您觉得叔叔呢？我还得考虑考虑。看起来你是对我没有眼缘。这也不是，我也确定的来讲哈、啊，我觉得这个人挺不错，挺正经啊。正经人。用自己来说是正经人，对。你看你跟我在一起，你感觉我天天就是玩啊，完了就是娱乐。你那是过日子，你说我们是两种类型的人，是吧？我们硬往一起，你也和在一起是不适合的，是吧？人还是找适合自己的吧。坦率的讲，是的，我明白。啊，没缘分。我相信你这个人那么正经、完了有正事儿，你肯定能找到适合自己的，是吧？哎呀，那就挺遗憾的。是挺遗憾。你看高大哥和张大姐两个人呢都非常好，唠的呢也都挺实在，最后呢却没有相成。能看出来咱们高大哥呢是一个好脸的人，他不想把每个月所有的退休金交给张大姐，是因为呢不想以后过日子伸手管别人要钱。大哥之前呢因为智能手机跟前妻离婚，让他对婚姻呢产生了不信任，所以呢他在找老伴的时候呢也会更加的谨慎。但是张大姐呢苦日子过来的，所以呢在找老伴的时候，她最渴望的就是享享福，被宠着，被呵护着。两个人的经历不同，心态也就不一样了。像张大姐说的，人呢还是找适合自己的才最重要。我们也希望他们两个人最终呢都能够找到适合自己属于自己的幸福。好了，今天的节目就是这样，感谢你的收看，咱们下期再见。他是准占地户，单身多年，一心渴望成个家。这要是占的话，也得给楼。也给楼。欠款吧。也给楼，把地给钱。嗯。要给了也，后边生活花不了花呀。他对他哪儿哪儿都相中，可他找老伴的特殊要求让他挺为难。我这方面就是说，大夫告诉我的，你吧，就是说，尽量自己过，别找对象了，怕变。